世界上有成千上万种鱼类，这其中蓝鳍金枪鱼无疑是精品中的精品。在日本和韩国，一条顶级的蓝鳍金枪鱼甚至能卖到上亿的天价。虽然普通的金枪鱼没有蓝鳍金枪鱼这么昂贵，但是市场价也是非常不错的，而且也更容易捕抓。因此，在韩国会有很多大型的金枪鱼加工厂对金枪鱼进行切割加工，这里就是韩国的金枪鱼加工厂。大家知道韩国人有多爱吃金枪鱼吗？每天能消费1000条。相当于员工每天要切割20吨的金枪鱼，如此庞大的数量，一般的人工切割是不可能完成的，所以在加工厂里都是用机器进行切割的，这切割场面还是蛮壮观的。让我们一起来看看美味的金枪鱼是如何送到我们餐桌的吧。这里的金枪鱼像积木一样堆在冷库里，由于金枪鱼的特殊体质，它们的肉质比较容易腐烂，所以要把冷库的温度调节到零下55度。便于保鲜，这样温度下的鱼肉和刚捕捞上来的一样新鲜。叉车把金枪鱼从冷库中运出来，这些金枪鱼已经被提前去除了头部和其他部位，这样味道会更好。工人先把尾巴切下，是为了检验金枪鱼的品质，根据尾巴直径的大小、鱼的颜色，可以将金枪鱼分为 A、B、C 不同的级别， A 是品质最好的， C 是品质较为一般的。分好了等级，接下来就是重头戏了。以前我们经常可以看到大厨用刀来切割金枪鱼，虽然细致，但效率确实是比较低的。一条金枪鱼最少耗时半个小时，但是用机器切割的话，基本上1分钟搞定一条鱼。因为这里的员工基本上都是经验丰富的老员工，非常清楚金枪鱼的结构。先把金枪鱼一分为2，接着把鱼头切割掉，中间的鱼骨也要切除掉。金枪鱼身上都是宝，每个部位都有不同的吃法。切割好的鱼肉还要去皮，这时候就需要专业的打磨机了，将切割好的鱼肉放到打磨机里，可以快速的让鱼皮去掉，和传统的用刀切效率高多了。这个步骤刷新了我对食品加工的认知。去皮之后还没完，这位小哥拿出专业用具，用刨子对剩下的鱼肉进行削皮。这个步骤做木工的朋友应该很熟悉，没想到分解金枪鱼还能用到木匠的工具。前面的工作做完后，这些剩下的金枪鱼肉才是极品。将这些鱼肉进行下一步的处理，每个棱角都要切成均等的平面，然后分成15厘米的小块，最后把它切割成砖块的大小，就算完成了。在机器的切割下，1000条金枪鱼也才耗时几个小时就完成了。把砖块大小的金枪鱼打包装好，送往各大超市售卖。在店铺中，根据鱼肉的颜色，最高可以卖到500-600一斤。看到这个价，我瞬间惊了，是我吃不起的价。像这样的金枪鱼买回来，冷水解冻15分钟，用纸巾吸掉多余的水分，让鱼肉恢复它原本的鲜嫩。解冻好的鱼肉斜刀切成薄片，沾上芥末酱油就可以吃了。嫩滑的金枪鱼肉配上芥末，那口感真是太美妙了。怪不得韩国人每天可以消费20吨金枪鱼。